开始了吗？可以的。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大家晚安。今天轮到或者导读，请大家把麦克风关起来，谢谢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。肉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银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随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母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至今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武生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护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贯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生儿得安宁。北方尊武为将帅，青年风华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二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记下山，收吾蓝颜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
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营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缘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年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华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红华显神通。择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去下生，收服蓝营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
修持劫内寻路迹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言中序，稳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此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将尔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孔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冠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风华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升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周服蓝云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
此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无形大德，回向于有情众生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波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保佑众生，万物生命安全，四手自导，正持昭格采纳，忏悔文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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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或许今天导读至此，谢谢大家，各位前贤晚安，点的是晚安，各位前贤。感恩，永正慈悲。